我家牛牛也确实是控制了很多不该吃的东西之后，到现在哮喘鼻炎没发作过，对吧？牛牛哥确实没有发作过。早上先空腹喝驼奶，牛牛也是早上先空腹喝驼奶。牛牛每天就是把这餐配好，就是给他配一个。今天做的是水饺是我早上去菜场去买那个饺子皮，肉都是我新鲜买的，没错。哦，饺子已经有好几个月没吃了，我感觉。上次星期八带我出去玩的时候，就吃了那个水晶饺子4个。啊，水晶饺子是水晶饺子，我上周也搞给你吃了，两回事好不好？我先跟你讲，这个带麸质的这个小白粉做的这个饺子皮，我们很少吃的，我们大概一个月了没吃饺子了，所以今天刚好没事的时候给他搞点饺子吃。今天早上不知道吃什么呢，我就想着，哎，就轮流着去吃吧。饺子，我昨天在直播间有很多人，大概有90多人都听我讲麸质，知道吗？我说饺子，也是有麸质的。但是相对来讲，它是比较安全的，就是因为它里面有肉、有蛋白质、有一些蔬菜、有油脂，所以我们吃到肚子里面可能比你单独的吃，这个麸质要好一点，比你单独吃面条啊、单独吃饺子皮呀，可能会更加要安全一点。我今天还配了有蔬菜，配了有鸡蛋啊，鸡蛋是鸭蛋和鸡蛋一样一半，然后牛牛刚好也喝了一杯山药粉加驼奶。里面也放了有亚麻籽油，这样搭配着吃。早上你看上去非常非常简单，但是我们都是什么都吃一点，什么都不多吃。每天配餐的时候就是不会吃一大碗饺子，也不会吃一大碗面条，所以这样搭配，你看牛牛最多吃几个？5个，最多只能给他5个。像我最多也吃6个左右，我也不会吃太多。我有甲状腺结节，我家牛牛就是他原来有哮喘，他一旦就是吃多了麸质啊，我就担心他哮喘复发。我一般都会控制这个麸质的这个摄入。我家牛牛也确实是控制了很多不该吃的东西之后，到现在哮喘鼻炎没发作过，对吧？牛牛哥确实没有发作过。你问一下我家牛牛，你有没有原来经常揉鼻子，当时揉，现在给揉了，不揉了吧？他以前经常这样揉鼻子，使劲的揉鼻子，而且清嗓子就是哮喘那个发作的频率是非常非常高的。现在已经有2、3年的吧，没有，2023年9月份之后到现在都没有发作过。所以健康的饮食，我觉得对我们还是非常重要的。我是什么都吃一点，什么都不多吃。早上吃的丰富，中午正常吃饭，晚上少吃早吃，这就是我们坚持的一个原则。我觉得太多大补的东西我们几乎都没有碰过，很多人都熬各种水啊，我们都很少碰。我们就是吃好1日3餐。大家不知道怎么吃饭的，关注我妈妈。她为我做广告了。看牛牛吃完了，牛牛都吃完了，就我一个人吃这个饺子皮，我把驼奶喝着了。这个里面的这个蔬菜剩的一点点也是我吃的了，实在吃不下了。